最漫长的一日，最温暖的陪伴，每日与主同行，扎稳一生信仰的根基，伴你成长。我是阿清。使徒行传一章十二至十四节。于是众使徒从橄榄山回到约八百米外的耶路撒冷，他们到了以后，就上到楼上他们所住的房间。当时有彼得、约翰、雅各、安德烈、腓力、多马、巴多罗买、马太、亚勒腓的儿子雅各、激进党人西门和雅各的儿子犹大在那里。耶稣的母亲玛利亚和几个妇女，还有耶稣的兄弟，也都跟他们聚在一起，大家同心恒切地祷告。今日同大家分享的主题是一起祷告。今日教会有各式各样的聚会，我们热衷参加培灵会来充充电，布道会亦都唔错，可以叫教会嘅人数增长。至于祈祷会，就有啲为难，亦都无奈。但系我哋留意到耶稣升天之后，门徒、妇人、耶稣嘅母亲同弟兄聚集等候圣灵，第一件事就系同心祈祷。呢两节经文详细列出咗出席祈祷会嘅人，但系其实出席名单并非重点，重点在于他们聚集做什么，就是祈祷。祈祷成为初期教会的标记，当他们惧怕惶恐，他们祈祷；当他们迷失不知所措，他们祈祷；当他们等候上帝的应许应验，他们祈祷；当他们寻求答案，他们恒切地祈祷。严格来讲，初期教会并没有特定的祈祷会，因为教会本身就是一个祈祷会。祈祷会并非他们什么特别的事工，因为祈祷就是他们的生命和习惯。同心，一些古老的译本翻译作用一个意念，间接点出祈祷的一个效果，就是祈祷能够将各人的心思拉近，连成一线。人虽然多，心思意念却是一致。所以让我们众人组成一个祈祷会，走埋一起，最自然的事就是祈祷，而不用额外找时间找地方举行祈祷聚会。祈祷是我们教会生活的一部分吗？多谢你收听由和谐频道制作的《每日与主同行》，材料节录自汉语圣经协会出版的《天天亲近主》。欢迎你在我们 Facebook 留下你的足迹，听日见啦，拜拜。